大陆隐藏版的想吃土鸡啊，跑来鸡家庄，唔免走山顶啊。我们点这一桌2500，啊，平均一个人2500，冷气开放，停车免钱，陪伴免钱，水果嘛免钱。我超爱这个僵尸大肠，梅菜胡椒鸡，安尼一鼎600块，很青超，很重要哦。白菜胡椒鸡爱来用这酱，东西正土鸡，营养价值很高，有厚厚的那个胶质，有面线啊，那140，我们点了两份。外酥内 Q 的酥炸小卷，用盐下去焗出来的鸡吧，要提前一小时预定。正土正乌木鸡。姜爆鸡，这个非常的酥香，伊打这姜炸的敢那饼干呢，一块土鸡吧，再配一片这个姜，安尼入口爆香的。沙煲咸鸭卵烹开的金沙豆腐，它这个用鸡油跟那个咸鸭卵的去炒，特别香。直送的炸鹅啊，打刚直送的，假鹅啊正当时，安尼180。炒香菇还有娃娃菜，这个娃娃菜做就是的，而且因的分量都很十足，虾仁跟很明显的花枝的口感。